当我生病时，没事的，我忍一忍，睡醒可能就好了。鸟生病时，宝宝，你怎么了？是想预约吗？不行，我这就带你去医院，再晚点就要痊愈了。我不想吃饭时，过饭点了，怎么不饿？算了，不吃了。小鸟不想吃饭时，你知道大壮不吃饭我是怎么治他的吗？当我拉肚子，看什么看？谁没拉过肚子？拉一拉还排毒呢。当小鸟拉肚子，白菜尿酸是否过多？室温多少？哎，这血丝还食物残渣，你可来看一下。当我